你知道自信心就像是一种化妆品吗？欢迎收看维他命师施以诺的心灵维他命。我曾经在香港非常有名的作家罗乃轩女士的书上看过一个故事哦，那个故事讲到在一个岛上很奇妙的一个习俗，他们要嫁女儿的时候所需要的聘礼哦，会希望对方用牛来换。那当然越有价值的女孩子，男方肯出的牛就越多哦。那有一个村长，他有两个女儿，大女儿呢长得很普通，小女儿长得非常漂亮哦。那个村长就想哦，啊大女儿哦将来结婚的时候有男人哦肯带个一两头牛来换她，大概就很了不起了。小女儿很漂亮哦，那搞不好哦有人愿意出个五头牛来把她给来当做聘礼，来把她给聘回去娶回去都很有可能哦。结果后来没有想到，有一天呢哦，突然有一个外地的一个商人来哦，他用十头牛哦来当做聘礼，说要跟他的那个长得可能不是太漂亮的大女儿结婚。那个村长吓了一大跳，觉得怎么可能哦，有人要用十头的牛来跟我的这个女儿来结婚，她长得又没有那么样漂亮，但还是很开心的答应了。三年了以后，那个嫁出去的大女儿再度回到那个村子里面，大家看到为之惊艳哦。为什么呢？因为那个本来应该看起来非常的平凡的大女儿，居然整个人容光焕发哦，看起来变得非常非常漂亮，甚至有人认不出来，原来她就是当年那个村长的大女儿。这个大女儿为什么会变得这么样的漂亮呢？大家都觉得非常讶异。到底关键点在哪里？关键在于这两个字：自信。当那个大女儿从小被人家给觉得好像不是这么漂亮的这个女孩子哦，突然有一天发现哦，哇，原来哦，有男人愿意出十头牛哦来跟她成亲哦，她顿时之间那个自信心、那个自我价值感就起来了。她发现原来自己是一个这么样有价值的人哦。当她自信心恢复了，自信心起来以后，当然整个人脸也就变得更加容光焕发，整个人脸哦也就变得更加的有姿色，而且整个人脸随着自信心的产生哦，也就变得更加有自信，而且更加的雍容华贵，而且看起来好像是更有气质的样子哦。自信对一个人来讲真的是非常重要。这也让我联想到哦，我很多的朋友，他们原先可能不是基督徒，后来成为基督徒以后，让他们觉得非常感动的一点是哦，他们意识到在基督教的教义里面很深刻的讲到耶稣为了他们的性命哦，愿意牺牲自己，钉在十字架上来挽救每一个人。每一个人感觉到原来哇，自己是这么样的宝贵哦，自己的价值是这么样的可贵，顿时之间哦，好像整个人看起来就变得比较漂亮一点点了。所以真的哦，我认识很多人信了基督教以后，人都变得漂亮或是变帅了，大概跟刚刚那个故事的原理其实还蛮相近的。百货公司周年庆的时候，很多民众都会想去采购一些化妆品来哦，为什么呢？想要善用化妆品，让自己看起来变得更漂亮，或是让自己看起来颜值能够变得更高哦。但是我们不要忽略了，自信心其实就是最好的无形化妆品。当一个人有自信的时候，当一个人可以体会到自己存在的价值的时候，自然而然他就会变得更帅，或是变得更美。自信是最好的化妆品。施以诺的心灵维他命，天天都给力。